由习近平主持的中共20届四中全会于10月20日至23日举行。官方数据显示，205名中央委员中仅有168人出席，缺席多达37人。军方情况更为异常，33名将领中22人未到场，其中8人已被免职，14人去向不明。在中共体制高度不透明的背景下，外界普遍认为这批失踪高官可能卷入新一轮反腐清洗，落马规模或远超官方公布。共产党的性质就是个绞肉机，现在谁跟着绞肉机就使劲绞，使劲绞，转得快点慢点，残忍点，但最后自己也得把自己绞进去，因为他绞着绞着自己就老了，权力萎缩了，犯的罪多了，战斗力不行了，新的来了就把他给绞进去。这就是整个这个中国的官场的文化，没有真相，没有公平，没有真理。共产党变成了习家党之后，他已经成了9300万党员的公敌。他们被抓以后，他身边的人会更加清楚，如果你不和爆料革命合作，你就是那下一个。我今天可以告诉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司令部、火箭军司令部，你不信你走着看，你指挥部的一半人都把你抓起，而且你没有反抗的余地，不是美国人抓你，是共产党抓你，军纪委抓你，总政治部会亲自去抓你。共产党是错杀1000不放过一个，那就把你们成为错杀1000的其中一部分。反腐是一个政治斗争的工具，根本不是为人民争取的公平和正义，或者争取利益，或者是保护党的、国家的、人民的利益，都是瞎扯的。